今天我们来做一款有点点耗时间，但是特别简单的仿古董帽，优雅好看又百搭，不挑季节，正面背面都不会很单调，真的特别好看。我们赶紧开始吧。拿出一个帽胚，中间剪出一个洞，用绒面的宽丝带沿着洞的边缘包个边。我们不用在意丝带起皱，我个人觉得这样子看起来才有古董帽的感觉。拿出网纱，我们用点胶的方式把它粘在上面，用剪刀把多余的部分剪掉。拿出叶子，我们沿着洞口粘一圈，粘的时候不要太整齐，也不要特别密集，这样才会自然又好看。拿出这种植物的毛球球，我们来点缀一下。拿出主角小花朵，我们来开始粘。粘的时候不要太密，也不要太稀。太密了比较费材料，而且做完之后侧面看起来会有点蓬；太稀了会露出帽胚不美观。可以尝试一下横着排列固定号之后，用小花盖住露出的部分，粘好剩下的保持自然弧度。这款帽子我选择了3个颜色的同款花朵，颜色都是相近的颜色，穿插来粘看起来会更好看。也可以用花蕊来装饰，我选的也是相近的颜色。然后就像这样一直粘满整个帽子，里边的帽檐可以用树叶粘好装饰一下，那样正面看起来会像个小花环，特别好看。这就是全部粘好的效果了。我们把它翻过来，粘上2个一字夹。拿出最开始的绒面丝带，我们打一个蝴蝶结，然后把它粘在帽子上，尾部剪出合适的长度，用打火机烤一下收边，仔细调整一下蝴蝶结就做好了，特别简单，姐妹们快来试试吧。